这个电的就是锂电，钴铅酸啊，这锂电。你看，同样的容量，同样的瓦时，如果说用铅酸的，估计它的被电池的体积可能是它三倍左右。那你看我现在这款的是24伏，我是30，这个电池的容量是多大呀？瓦时多大？1280瓦时。那么这个产品用在我这1000瓦的那个锂电器上，